大家好，我是边里，又到了休闲主席时间了。如果喜欢，请点赞以及订阅，谢谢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煎酿青红椒。我们先说一下材料，有青红椒，我已经把它洗干净了。有猪肉碎，这个是香菇，我用凉水浸泡了3个小时，然后把它切成小粒。有葱，把香菇还有葱白放下去，放一点胡椒粉，放点盐，放点糖，放一点花雕酒，一点生抽，放一点点水，放点生粉，把它搅拌均匀。肉馅里面我们要放一点水，会让肉就嫩滑。另外再放点香菇去，就很香。我们要处理一下青红椒，那我们要把它切开，因为这个青红椒不是很大，所以我们不要对半切开，把它1/3切去就可以了。现在先把头切去，然后我们要看它放平，再把它切开。那这个我们还可以用的，放在煮其他菜。先把它放平，再把头切去，再把大概1/3切去。好了，把它切好了，把肉放在里面，我们要把肉稍微压一下，这样在蒸煮的时候肉就不会掉出来。好了，全部做好了。要准备一个酱料，放点胡椒粉，放点蚝油，一点糖，加点水，把它搅拌均匀。现在锅热，放点油，把火调到中小火。肉这边放在底，煎到金黄色之后，我们要把它翻转，把另外一面也煎一下。再把它翻转过来，把酱料倒下去，
盖上盖，还是保持中小火焖煮5分钟。看时间5分钟到，我们打开盖，再翻转过来，最后勾一点生粉芡。把汤汁淋在上面，现在就可以关火上盘。这样做出的煎酿青红椒非常的香。最后把葱花放上去，煎酿青红椒现在就好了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